老婆的白月光流了几滴鼻血，为了惩罚我，他把我塞进去冰箱里写认错书，拿绳子把整个冰箱绑住，扔在地下酒窖里面，让他好好赎罪。我拼命地撞着冰箱，血流不止，苦苦哀求他放我出去。他却带着白月光去南极看企鹅、滑雪。1个星期后，他旅游回来，打开冰箱，看到我腐烂发臭的尸体，他彻底疯了。柳如烟一进门就问我去旅游的这几天，纪伯达的认错书写好了没有？林妈摇头，还没有。大小姐，今天都第8天了，是不是应该把姑爷放出来了呢？柳如烟脱下外套的手指一僵，随即厌恶地道：急什么？再多关他2天，让他吃点苦头，好好学学怎么做人，这样他才会长记性。对了，给阿成炖的补汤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去端出来。林妈暗自叹了一口气，却也不敢多言。这时伊藤诚穿着睡衣从楼上走下来，深情地喊道：如烟。柳如烟看见他头上的短发在滴水，皱了皱细眉说：洗完澡怎么不吹头发呢？万一生病了怎么办？他立刻让林妈去拿吹风机过来。林妈把吹风机拿了过来，柳如烟接过去帮伊藤诚吹头发。他眼底的耐心温柔是我从未见过的。如烟，你把达哥放出来吧，不要生他的气了好不好？一提到我，柳如烟脸上的表情就变成了不耐烦。阿成，你别帮他求情了，要不是他故意推你，你也不会发病。他差点害死了你，就应该狠狠教训他一顿，这样他才能改掉臭毛病。一想到他害你发病，我就恨不得把他千刀万剐。我听见他说狠狠教训我时，整个灵魂不由自主地颤了颤。虽然我现在已经死了，但想起死之前经历的一切，还是会感到恐惧。伊藤诚低头道：可我不想你们因为我破坏了感情，毕竟你跟他是夫妻，我只要能留在你身边就心满意足了。柳如烟亲了亲伊藤诚的额头。当初要不是他用卑鄙的手段逼你跟我分手，让你远走国外，我们也不会分开这么多年。你放心，等我忙完手头上的工作，就去跟他办理离婚手续，我们再举行婚礼，让所有人知道你才是我爱的人。伊藤诚笑着说好。柳如烟看得心里一动，正准备去亲他的时候，林妈就急匆匆地跑过来说：大小姐，我刚才路过地下酒窖的时候，发现里面散发出来的味道有点奇怪，像是血腥味，您要不要去看看？我怕姑爷会出事。我一瞬不瞬地看着柳如烟，想从她脸上找到担心我的痕迹，可她却不以为然，嗤笑了一声。肯定又是纪伯达故意耍的小把戏，不用理他，冰箱里面有出风口，还有那么多的东西可以吃，他死不了。林妈，你要是再帮他说话，就收拾东西给我滚。我苦笑了一声。他忘了吗？他把我塞进去冰箱后，拿胶带纸把我的嘴巴给封住了，我怎么吃东西？何况我在冰箱里面根本就动不了，别说吃东西了，就连呼吸都很困难。想到这里，我的心疼得快要裂开了。为什么我都死了，还会有这么强烈的痛感呢？伊藤诚轻声道：如烟，要不你还是把达哥放出来吧。柳如烟坐在他腿上，搂着他的脖子说：没事，我有分寸，让他待在冰箱里面好好赎罪，以后他就不敢再欺负你了。可是柳如烟，我没有以后了，我已经死了啊！我崩溃不已，放声痛哭。那天是我的生日，我准备一桌菜等柳如烟回来庆祝，可直到菜凉了，他都没有回来。我刚想打电话问他，伊藤诚就突然过来家里。他摔了我的生日蛋糕，用手戳着我的脑袋，趾高气扬地道：你以为如烟嫁给了你，她就是你的吗？我告诉你，她是我的。我忍无可忍，挥开他的手，他就转身撞向了桌角，整个人倒在地上，不停地流鼻血。柳如烟刚好走了进来，怒不可遏地质问我：你明知道阿成有遗传性血友病，你想害死他是不是？王八蛋，你的心肠怎么会这么恶毒？伊藤诚拉了拉柳如烟的裙角，可怜巴巴地说：如烟，你不要怪达哥，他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如烟，我可能快要死了，你要跟达哥好好过日子，照顾好你自己。柳如烟心疼不已，立即把伊藤诚送去医院。我呆呆地看着这一幕，心凉如水。半夜我在睡觉，柳如烟将我从床上拽了下来。她认定是我故意害伊藤诚发病，为了惩罚我，她把我塞进去冰箱里面。老婆，不要把我关在冰箱里面，我会死的。就你会害怕，阿成不会害怕吗？你害他发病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他会死？我哭着解释：老婆，我真的没有害伊藤诚，是他自己去撞桌角的，不是我推他的，你相信我。柳如烟冲我怒吼：你还狡辩，不是你推他的，难不成是他自己找死？说着，他就用力将我往冰箱里面塞。我死死攥着冰箱的边缘，不让他关门，就像是抓住了最后一丝生机。老婆，别这样对我，求你了。
柳如烟叫了几个保镖将我推进去冰箱里面，以我的体型根本就没有办法塞进去，可他们强行把我塞进去，我甚至能听见骨头断裂的声音。我痛苦难受。柳如烟还扔了纸和笔给我，让我写1000字的认错书给伊藤诚，写完才能放我出来。不管我怎么求他，他始终没有半点心软，甚至嫌我吵，用胶带纸把我嘴给封住。他拔掉冰箱的插头，再让人把整个冰箱扔进去地下酒窖里面，拿绳子绑住，并且吩咐谁都不准私自把我放出来，否则他会追究到底。冰箱里面狭隘逼仄，我蜷缩着身体，姿势扭曲，痛苦的快要窒息了。恐惧几乎把我淹没，我不停地哀求他：老婆，你放我出去，我不想被关在这里，我好怕，求求你了。纪伯达，你在里面好好反省反省。扔下这句话后，柳如烟就走出了酒窖。冰箱里面很冷，我只穿着睡衣，被冻得瑟瑟发抖。我不想死，我想要活下去，强烈求生欲望激发了我。我用尽力气拼命地撞着冰箱，想要撞开冰箱。一番剧烈挣扎过后，我血流不止，血腥味刺激着我的神经，我是那样地无助。老婆，求求你，救救我，放我出去，救命啊！可我的嘴巴被贴着胶带纸，我没有办法发出声音，只能在心里呼喊，希望奇迹会发生。我从未想过柳如烟会对我这么残忍，不管我怎么求她都没用，最后我在折磨和绝望中死去。闭上眼睛的那一刻，我甚至还在幻想柳如烟会突然出现来救我，可她没有来。她带着伊藤诚去南极看企鹅、滑雪。死后，我的灵魂飘出了冰箱。现在只要稍微回想一下我的死亡画面，我都会觉得好疼好疼。吃完饭，柳如烟在客厅打电话，伊藤诚就先上楼了。柳如烟打完电话，刚起身，脚好像踢到了什么，她拿了起来，是一个纸袋，里面放着一件白色连衣裙。林妈，这是谁的衣服？林妈看了一眼，回答道：这是姑爷之前给您买的。柳如烟把连衣裙拿了出来，眼眸动了动。我第一次见到柳如烟，她就是穿着白色连衣裙，精致美丽。那一年我在学校打篮球，不小心摔伤了膝盖，是她扶我医护室的。那之后我就对她动了心，可我知道她喜欢的人是伊藤诚，就把对他的感情埋藏在心底，跟他当普通朋友。每次他为伊藤诚难过伤心的时候，我都会默默陪着他。我们家跟柳家是世交，他爸妈很喜欢我，想让我跟柳如烟结婚。我以为他会拒绝，他却答应了。那时他已经跟伊藤诚分手了，我很开心，但结婚后才知道，原来他是被父母逼着嫁给我的，他不爱我。我没有放弃，想用我的爱和真诚打动他。他有胃病，我就去学做饭，学针灸，想尽一切帮他调理身体。他对我的态度也渐渐变了，对我很好。只是这一切都在伊藤诚回来后打破了。柳如烟把裙子放回去纸袋里面。林妈，关了他这么多天，他应该也学会老实了，去把他放出来吧。林妈欣喜若狂的点头，我这就去。不一会儿，林妈就跑回来，脸上煞白地道：大小姐，不好了，你快去看看，姑爷出事了，他可能不行了。柳如烟的身体震了震，很快又仿佛只是错觉。她冷笑道：少吓唬人，他平时心眼就多，死不了的。你去告诉他，别想着装死来争宠，拿着认错书过来给阿成下跪道歉，我就饶过他这一次。我苦涩地扯了扯唇，是我太天真了，以为他多少对我是有点感情的，结果并没有，他的心里眼里都只有伊藤诚。我恨他都来不及，又怎么可能会装死来争宠？是真的，大小姐，我叫了姑爷很多声，他都没有回应，地上都是血。柳如烟厉声打断林妈的话：林妈，是不是他拿钱收买你了？你才这样配合他演戏骗我，你现在就给我滚出别墅！林妈被他赶走了。柳如烟上楼，直接进去房间，抱着伊藤诚亲吻。我偏开了脑袋不去看，正准备飘走时，柳如烟就松开了伊藤诚。她柔声说：阿成，你早点睡，我还有工作没完成，等忙完了再来陪你睡。伊藤诚乖巧地点了点头。我看着伊藤诚，他表面上看起来老实温和，实际上心思狠毒。在他们去南极之前，伊藤诚偷偷去了地下酒窖，把冰箱的出风口给堵住了。如果不是他，我不会死得那么快。柳如烟去了书房，她坐在椅子里，拿起文件翻开，手指却一直在抖。几分钟后，她突然扔下文件，站起身，大步朝外走。纪伯达，我倒要看看你在搞什么鬼。柳如烟来到地下酒窖，她推开门，深夜的酒窖显得格外死气沉沉、阴森。柳如烟走到冰箱面前，解开了绳子，她眯起眼睛问道：纪伯达，认错书写好了没有？算了，没写好你也先出来吧，只要你诚心跟阿成道歉，他原谅你就可以了。
整个酒窖清冷死寂，没有人回答他。见我没出来，柳如烟暴跳如雷，抬脚踢了冰箱几下。纪伯达，我的耐心有限，我数到3，你给我滚出来！我泪流满脸的看着他，我都死了，还怎么动？怎么出来？下一秒，柳如烟伸手去打开冰箱，冰箱打开的一瞬间，我下意识闭上了眼睛。虽然那是我的尸体，可我还是会怕的，毕竟谁都不希望自己死得那么凄惨。看到我尸体时，柳如烟的瞳孔剧缩，脸色大变，被吓得尖叫出声，跌坐在地上。我已经死了这么多天，尸体早就腐烂发臭了，连原本的面容都看不出来，姿势极度扭曲，诡异惊悚，散发着令人作呕的味道。整个冰箱里面都是暗红干涸的血迹。柳如烟自言自语地摇头，这不是他，不是纪伯达，肯定不是他，他不可能会死。他盯着我的尸体，像是要盯出来一个洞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他冷冷一笑，纪伯达，你骗不了我的，这个尸体根本就不是你的，他的手上没有戴婚戒。我真是小瞧你了，还弄了别人的尸体来假冒你，以为这样你就可以脱身了是吗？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指，确实没有戴着婚戒。结婚以来，我的手上一直都戴着婚戒，但那天他和伊藤诚离开家里后，我就把婚戒摘了下来，放在抽屉里了。因为我对他死心了，想跟他离婚，结束这段婚姻。柳如烟站了起来，像是自欺欺人似的把冰箱关了回去，还把保镖都叫了过来。纪伯达逃走了，你们给我搜，看看他藏在别墅的哪个位置，任何一个角落都别放过。我不管你们用什么方法，都要找到他。保镖说，刘总，我们一直守在门口，没看到先生出去啊。柳如烟一脚踹在保镖身上，我说他逃走了就是逃走了，你们敢质疑我的话，我告诉你们，无论他是死是活，都要把他给我找回来。保镖连连求饶，我不敢，不敢，刘总，我们马上就去找。柳如烟转头直直地盯着冰箱，撂下狠话，纪伯达，不管你逃到天涯海角，我都会把你抓回来。我已经不知道该哭还是该笑了。其实我跟柳如烟也曾经有过短暂的甜蜜，是在我们结婚的第3年，她会送我各种礼物，陪我去看电影，还会在我身边的时候细心照顾我。因为我喜欢吃葡萄，她就让佣人在后花园种了不少葡萄。就是这些枝末细节，让我相信她也是喜欢我的。我每天都过得很幸福，以为我们能这样走下去，直到白头偕老。可伊藤诚突然回来，说他病得很严重，希望柳如烟多陪一陪他。柳如烟开始夜不归宿，我一问他就说公司忙，如果不是伊藤诚一次又一次给我发挑衅信息，我真的会以为他在忙工作。我把伊藤诚发给我的信息拿给他看，他却说是我伪造的，还指责我，纪伯达，阿成生病了，只想我多陪陪他而已，你能不能善良一点？我无法接受自己的妻子对另一个男人关怀备至，所以产生了跟他离婚的念头。后来他又跟我保证他是爱我的，爱这个家的，他的话给了我新的希望，想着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，等一等他。不曾想我等来的是死亡。柳如烟笃定我没死，从酒窖逃走了，派了很多人在外面找我。我以前觉得柳如烟很聪明睿智，现在却觉得她好蠢啊。明明她已经亲眼看到我的尸体了，却固执地认为那不是我。折腾到凌晨3点，柳如烟才回到屋内。她没有上楼，坐在客厅的沙发里，脸色苍白。翌日，伊藤诚起床下楼，看到她睁着眼睛坐在那里，立即上前。如烟，你怎么坐在这里？柳如烟回过神来看着他，阿成，你都不知道纪伯达那混蛋有多可恶，他居然弄了别人的尸体来假冒他，我怎么可能会上当？伊藤诚故作疑惑地问，那达哥人呢？他逃走了，我已经让人去找他，相信很快就可以把他抓回来的。伊藤诚抱住了他，如烟，既然达哥已经走了，就让他走吧，我们不要再找他了。不行，柳如烟提高音量道，他害你病发，怎么能算了？我一定要找到他帮你出气，这是没完。原来他找我不是因为其他原因，是想继续帮伊藤诚出气。柳如烟，你简直不是人，我都已经死了，你还想把我怎么样？话音落下，柳如烟后知后觉般地问，对不起，阿成，吓到你了是不是？伊藤诚目光温柔地看着他，如烟，等找到了达哥，你好好跟他说，不要跟他吵架了。柳如烟抱着他，阿成，纪伯达要是有你一半的懂事善良就好了。我看着伊藤诚，他真的很会装。当年不是柳如烟的父母逼他分手的，是他认识了国外的富婆，觉得对方比柳如烟更加有钱，就想甩了柳如烟，却说是我逼他分手的。等柳如烟去上班后，他让佣人把我所有的东西都烧掉了，一个死人的东西留在家里，晦气。想了想，他又让人把后花园的葡萄给拆了，把新鲜的葡萄踩在脚底下，一副胜利者姿态，
得意洋洋地道：“纪伯达，就凭你也想跟我争女人，短命鬼！”我很生气，恨不得冲上去掐死他，可我什么都做不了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毁了我的葡萄园。柳如烟回来，看到后花园的葡萄全都不见了，变成一片草地。他质问佣人怎么回事。伊藤诚无辜地说：“如烟，我下午想去摘葡萄，不小心摔了一跤，觉得那个葡萄园不太吉利就拆了，你不会怪我吧？”柳如烟语气温和宠溺：“不会，拆了就拆了，反正我也不喜欢吃葡萄。”伊藤诚笑了笑：“如烟，你对我最好了。”我看着柳如烟，事到如今，我连愤怒都没有了，只希望他早点伏法，为我的死付出代价。柳如烟一边派人找我，一边带着伊藤诚到处约会。伊藤诚想吃麻辣火锅，柳如烟就带着他去吃。我也很喜欢吃麻辣火锅，以前央求过他陪去吃，可他想也不想的拒绝我，还骂我，说我明知道他有胃病不能吃辣的，想害他。现在他却亲自给伊藤诚涮菜和肉片，还帮他调酱料。我怔怔地看着他们，就像是偷窥别人幸福的小丑似的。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柳如烟显得有些心不在焉，筷子掉了好几次，还把餐巾纸扔进去锅里涮。伊藤诚提醒他后，他才赶紧捞了出来。他们吃完饭走出来，伊藤诚看到对面的童装店，笑着问：“如烟，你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啊？”柳如烟一愣，好半晌才说：“只要是你跟我生的孩子，我都喜欢。”伊藤诚脸上的笑容愈发深了，深情款款地说：“我喜欢女孩，最好长得像你。”我盯着柳如烟的肚子，心脏隐隐作痛。柳如烟曾经怀孕过，只是当时她一直忙于工作，说事业比生孩子重要，才导致她动了胎气，流产了。令我意外的是，柳如烟没有送伊藤诚回去，而是让他自己回去。他开车去了公司，办公室很安静，他坐了下来，没有打开电脑，也没有看手机，而是看着桌上久久没有动，像是在思考。我凑近过去，才知道他是在看我跟他的合照。这张照片在我们感情最好的时候拍的，彼此脸上都洋溢着笑容。他所表现出来的喜悦不像是装。那段时间，我真的以为他爱上了我，原来都是假的。柳如烟突然拿起相框扔进去垃圾桶里，片刻后他又捡了起来放回了原位。说实话，我看不懂他究竟在想什么，又想做什么。柳如烟变得很奇怪，他回到了别墅，却没有进屋，而是来到了地下酒窖，站在外面没有进去，直到天亮他才转身离开。我爸妈一直联系不上我，担心我出了什么意外，就过来别墅找我。听说我被柳如烟塞进冰箱，扔在地下酒窖，他们疯了一样跑进去。打开冰箱，我的尸体被小心翼翼地扶了出来。看到我面目全非的尸体，我妈惊吓过度，晕厥了过去。我嚎啕大哭，多想上前抱抱她，我伸出去的手却直接穿过她的身体。对不起，妈妈。我爸急忙将我妈送去医院。我想跟过去，但灵魂就像是被困住了一样，无法跟着我爸妈走。柳如烟收到消息，赶了过来，猝不及防的，她看到我完整的尸体，双腿一软，直接跪了下去。刚才我的注意都放在我爸妈身上，没有去看我的尸体，这会儿算是看清楚了。凸起的眼睛，腐烂的皮肤，脸部凹陷斑驳，瘆人到了极点，仿佛看一眼都会做噩梦。我死的好惨啊！柳如烟连滚带爬地扑向我，她似乎没觉得害怕，手足无措地说：“阿达，你不要吓我，你快醒醒，你再跟我赌气对不起。好了，快点醒过来，别闹了。”酒窖静得令人发慌，心悸。柳如烟蓦然哭出声：“阿达，我错了，你别不理我好不好？我保证，只要你醒过来，我再也不会跟你吵架了。你不是喜欢吃葡萄吗？我再给你种很多很多的葡萄，我不能没有你，你别离开我。”我觉得他真可笑，我是被他亲手杀死的，他现在又在装什么深情？柳如烟摇晃着我：“你醒醒，我从来没想过让你死的，你怎么会死？不会的。”他让保镖把我的尸体抱回了卧室，放在卧室的床上。伊藤诚看到我害人的尸体，吓得大叫，躲在角落里。如烟，人都已经死了，你怎么还把他带进来？快带走！柳如烟的眼睛猩红地对伊藤诚吼道：“你闭嘴！阿达他只是睡着了而已，没死。”伊藤诚不可思议地看着柳如烟：“你怎么了，如烟？你看清楚，他……”柳如烟一巴掌扇过去，打断他的话：“你再咒他，我弄死你！”伊藤诚捂着脸，不敢再说话。柳如烟抬手摸着我的脸：“阿达，不怕，我会保护你的。”伊藤诚看着柳如烟，就像是在看着什么疯子。听到他说保护我，我就想笑，却笑不出来了。我爸过来找我，看到我的尸体，震怒道：“柳如烟，你为了一个背叛你的男人这样对我的儿子，你会有报应的。”
柳如烟问：“背叛我？”我爸很生气，将伊藤诚当初背叛他的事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伊藤诚在跟柳如烟交往的时候就脚踏两只船了，后来他决定甩了柳如烟，跟国外的富婆结婚，还陷害是我逼他走的。只是没想到那个富婆喜欢动手打人，还在外面养了不少男人，伊藤诚不得不跟他离婚，回国找柳如烟这个备胎。伊藤诚还想狡辩：“不是的，如烟，他是骗你的，我爱的人只有你。”其实这些话我以前也跟柳如烟说过，但他不信，认为是我在污蔑伊藤诚。这次柳如烟却信了我爸的话，他目光阴狠地盯着伊藤诚，吩咐保镖先把他关起来。我爸过来的目的是为了带走我的尸体，把阿达还给我，我要带他回家。柳如烟不同意：“爸，阿达是我的丈夫。”我爸抬手打了他一巴掌，气得声音发颤：“你这个畜生还敢说阿达是你的丈夫？我好好的儿子被你害死了，你把他还给我！”然而不管我爸怎么打柳如烟，他都没有反应。我爸眼眶含泪道：“阿达那么爱你，对你掏心掏肺，你有胃病他就去学针灸，把自己的手臂扎得淤青流血都没有吭过一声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他？你还有没有心？要是没有他，城北的大项目你也无法完成，不知道得亏多少钱。”柳如烟疑惑：“城北的项目跟阿达有什么关系？那些拆迁户不肯搬走，要不是他挨家挨户去求人，再贴钱给他们，他们怎么会愿意搬走？”是啊，我爸没有骗他。那段时间柳如烟为了项目的事忙得焦头烂额，我就想方设法去帮他解决，为了顾及他的自尊心，也没有特意过告诉他。柳如烟瘫坐在地上，他转头用脑袋去撞墙：“阿达，我对不起你，我错了。”他的额头被撞破，鲜血流了下来，狼狈不已。我爸没有去管他，上前去抱我的尸体。柳如烟发疯似了，将我的尸体夺了过去。他红着眼睛说：“爸，我要跟阿达在一起，你要是想带他走，就从我的尸体上面踩过去。”我爸没办法，只能暂时离开。柳如烟亲了亲我的脸：“阿达，我去处理点事，再来陪你。”我皱起眉头，我活着的时候他不珍惜我，害死了我，现在我死了，他又是若珍宝，烂得发臭的脸他也亲得下去，真是讽刺。柳如烟把伊藤诚带到地下酒窖，打开了那个关过我的冰箱，要把他塞进去。伊藤诚惊恐地大喊大叫：“如烟，不要，求求你放过我，我最爱的人是你啊，我现在只想跟你在一起。”柳如烟看着伊藤诚，眼神犹如地狱里的修罗，不顾他的求饶，吩咐保镖把他塞进去冰箱里面。伊藤诚反抗的厉害，不断的挣扎，他比我还要胖一点，塞进去更加有难度。柳如烟找来棍子，狠狠敲着他的手跟脚，直到敲断了骨头，无法再动，他才全部塞进去，就像是在塞什么垃圾似的。伊藤诚痛得惨叫连连，哀嚎。柳如烟拿了抹布塞住他的嘴，笑着问：“伊藤诚，是不是很痛？阿达经历过的痛苦，我也要你全部一一体会，这样才公平。”伊藤诚睁着眼睛，仿佛痛不欲生。柳如烟找到出风口，本想堵住，却发现上面有胶带纸贴住。他恍然大悟，给我留的出风口早就被伊藤诚给堵住了，所以我才会死。他愤怒地拿着水果刀割破伊藤诚的手腕，面无表情地看着他在流血，冰箱关上，用绳子绑住。做完了这些，柳如烟回到卧室，躺在我身边，脸蛋贴着我的尸体。“阿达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你报仇的。”柳如烟疯了，她每天抱着我的干尸待在卧室里，不吃不喝。我爸妈想要毁我的尸体，让我入土为安，便去找柳如烟的父母，只不过他们来了也拿柳如烟没办法，因为她看起来很疯癫。我爸指着柳如烟：“别以为我们会这样算了，你害死我的儿子，我一定要让你偿命的。”柳如烟没有任何反应。伊藤诚撑不到2天就死了。保镖把这个消息汇报给柳如烟时，他摸着我的脸，柔声说：“阿达，欺负过你的人死了。”他让保镖把整个冰箱扔进大海里，让伊藤诚死无全尸。柳如烟一直没有去公司，堆积了不少工作，秘书只能带着文件过来家里找他。此时柳如烟正坐在床上，旁边是我的尸体，盖着被子。秘书敲门走了进来：“刘总。”柳如烟冷着脸厉喝，看到季先生在我旁边也不叫他，懂不懂规矩？秘书闻到房间散发着臭味，身体止不住的发抖，脸色白得不像话。他不敢往床上去看，磕磕绊绊地唤道：“季先生。”我差点以为柳如烟能看到我了，飘到他面前，抬手晃了晃，但他的眼睛没动，低头对着我的尸体说：“阿达，你别生气，没有人可以忽视你的，你是我的季先生。”我扯了下唇，我早就不稀罕了。秘书放下文件后，吓得屁滚尿流地离开。柳如烟在抽屉里面找到了我的婚戒，
还有一份离婚协议书。他拿起离婚协议书，看都没有看一眼撕掉，把婚戒重新戴在我的手上。阿达，我们不离婚，我爱你。他怎么还有脸说爱我呢？要是可以，我希望时间倒退回去，我从未遇见他，爱上他，也没有跟他结婚，这样我就不会发生悲剧，被他杀死。柳如烟定做了一个棺材，要求上面有鸳鸯的花纹。他还让人在别墅的后花园挖了一个洞，棺材放了下去。他抱着我的尸体一起躺进去棺材里面，身上穿着我给他买的那件白色连衣裙。我皱起眉头，他究竟想要干什么？柳如烟让保镖挖土把棺材埋了，他要给我陪葬。保镖都不敢动，一个个浑身冒冷汗。柳如烟发了火，你们要是不按照我说做，我就把你们活埋。保镖怕自己被活埋，这才纷纷动手铲土。没过多久，就看不到棺材的痕迹了。棺材里面的空气越来越少，柳如烟感受到了窒息。她抱着我的尸体说：阿达，我现在才知道你当时有多难受，对不起。从今以后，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我爸妈直接报了警，等他们赶到别墅把棺材挖出来打开的时候，都被吓得往后退。柳如烟已经没有呼吸了，她紧紧地抱住我的尸体，犹如抱着什么宝贝似的。我闭上了眼睛，柳如烟，我们生生世世都不要再相遇了。黄泉路上，我也不想见到你。下一瞬，我的灵魂逐渐消散。